结婚纪念日当晚，柳如烟给我戴了绿帽子。那天我被柳如烟灌醉，直到凌晨2点，我被猫叫般的声音惊醒，然后我看到了让人血脉喷张的一幕：柳如烟竟在醉酒的我旁边与情人私会。暴怒的我将狗男女锁在卧室里，然后打电话将柳如烟的所有长辈叫到了家里，当着他们面拆穿了狗男女，并提出了离婚。当我提出只带儿子走，财产全部不要的时候，柳如烟却将一张亲子鉴定书扔在我脸上，儿子竟也不是我的种。离婚前夜，我将柳如烟灌醉，用她的脸解锁手机后，把隐藏摄像头拍摄的柳如烟偷情视频群发给了所有人。做完这一切之后，我把手机扔进了水里，在手机短路关机后，将手机捞了出来。第二天，柳如烟醒后就急忙找手机，我淡淡的道：“你昨晚喝醉了，手机不小心掉水里了，我给你放在阳台上晾着，等回来你想怎么看就怎么看，这里的东西马上也都归你。”柳如烟听后率先出了家门。2小时后，我和柳如烟拿着红色的离婚证，我们的夫妻关系也正式宣告结束。而几乎同一时间，一道声音在我脑海中炸响：恭喜宿主成功离婚，获得人生赢家基金360万元。我拿出手机查看，果然银行卡莫名到账了360万。我还没来得及多想，柳家一群老少将我围了起来。看着气势汹汹的柳家人，我一脸无所谓，反而是柳如烟有点搞不清状况。她现在还不知道自己已经成名人了。妈，你怎么了？戴姨父，你们这是要干嘛？此时满脸横肉的岳母看着女儿茫然的表情，心里大概知道是我捣的鬼了。这时候，柳如烟的表姐偷偷把她拉到了一边，然后拿出手机给柳如烟指指点点起来。很快，柳如烟的脸色就涨成了猪肝色，她怨毒的看着我，怒声道：“季伯！”我一副人畜无害的表情道：“怎么了？有事吗？”同时对着柳烟做出了一个灿烂的微笑。已经被气懵的柳如烟冷声道：“季伯，你给我等着，我跟你没完，咱们法院见。”我听后直接对着围观的柳家众人吼了一嗓子：“张律师，你不是到了吗？赶紧出来替我辩护2句啊！”话音未落，一个西装革履的眼镜男走到我的面前，淡定自我介绍一下：“我叫张叶坤，是季伯先生的委托律师。我们准备就季伯先生和柳如烟女士的离婚财产分割案向法院提起诉讼。这是授权委托书和委托合同，有需要的话你们可以看一下。”柳如烟现在对我恨之入骨，对我讽刺道：“季伯，你想钱想疯了吗？还是脑子不好使吗？”张律师，你不要被人给骗了，他根本就没钱付你律师费。我一脸淡定道：“说完了吗？该轮到我了吧？那我就直接说重点了。我现在委托张律师，柳如烟婚内隐瞒转移夫妻财产案，作为我方参加诉讼的委托代理人，你们听懂了吗？”老岳母看不下去了，厉声道：“姓季的，你别胡扯了，欺负我们柳家没人是吧？就是大姐，别听他忽悠，今天你就撂句话，要卸下他哪条胳膊？”一个中年男人叫嚣道。不过柳如烟妈妈的脸色此时异常难看，包括柳如烟也没有再说话。很快柳家人也发现了这个问题，纷纷选择了闭嘴，毕竟今天他们过来是撑场子，真要让他们上，那一个个老实的跟鹌鹑一样。我指着这一大家子道：“你们这些人就赶紧滚吧，在这儿添什么乱，嫌不够丢人？别人不好意思说，你们自己没点数吗？臭小子！”那个中年男人觉得自己被挑衅了。怎么了？说的就是你，一天到晚咋咋呼呼的，什么情况都搞不清楚，只会汪汪乱叫，叔可忍，婶不可忍。后面一个中年老妇女冲了出来，对着我的脸就是一通乱骂，啪的一声脆响，我一巴掌直接惊呆了众人。我打完老女人后还揉了揉手，老女人捂着脸惊讶地盯着我，怒声道：“你敢打我？”话音刚落，又是一声比刚才更清脆的巴掌声随之响起。你在这儿叽歪什么呢？我刚才给你算过了，一个巴掌10万够不够？2巴掌我给你20万。此时嚣张到无法无天的我，给人的感觉已经是完全变了，那种骨子里的自信根本就不是一个妻离子散的穷鬼拥有的，这就是金钱的力量。你有钱吗？还一巴掌10万，猪鼻子插大葱，装什么像啊？派出所你是跑不掉的。沉默了几秒钟后，中年男人怒声道：“毕竟刚才挨打的是他老婆。”而我不屑地掏出手机道：“打开你的手机，我现场给你扫。这可是你自己说的。姓季的，今天这大尾巴狼，你要是能给冲下来，我就既往不咎。你还既往不咎，抓紧偷着乐吧。”滴的一声，我把钱扫了过去，支付宝收款20万元。柳如烟惊讶地看着我，在场的其他人也都很惊讶。行了，都滚吧，还嫌不够丢人吗？中年男人收了20万后，还觉得有点不真实。好了，各位亲朋好友，在此我感谢大家来替我们家如烟撑腰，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回头我会一一感谢大家的。岳父是退休教授，平时最看重脸面，今天他丢的人够大了，只想马上结束，那我们就先回去了，有什么事咱们电话联系。柳家人一窝蜂的散了，而柳如烟的妈妈至此都没再说一个字。我当然知道她为什么突然哑了，老赌狗活该，3年前就知道这个便宜丈母娘天天打麻将，赌徒除非剁手或者倾家荡产，要不然绝对不会停手。这些年她不仅把老两口的退休金输得精光，还假借我两口子的名义到处借钱还赌债，我们的房子也早在1年前过户到了她的头上。当时我就跟柳如烟大吵一架，结果胳膊拗不过大腿，房子最终还是过户到了丈母娘头上，要不然我也不会放弃所有财产。我等的就是今天，我就是要让柳如烟身败名裂，不光是从精神上，还要从物质上彻底击溃这一家人。想让我白白做绿毛龟，那可不可能。柳如烟此时又恢复成之前那副桀骜不驯的样子了。季伯，我觉得我们有必要好好谈谈，在和我的感情里，柳如烟从来都是一只高傲的天鹅，就算落魄也不会低下高贵的头。我听后则是淡淡的说道：“我们还有什么可谈的？之前不是说过不联系了吗？”柳如烟怒声道：“那些视频是怎么回事？我还没跟你算账呢！别以为造谣不犯法，你已经严重侵犯我隐私权了。”我听闻装起了失忆，什么视频？你在说什么？
看着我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柳如烟恨得牙齿都快咬碎了。你个无耻的东西，我当初真是瞎了眼了，居然能跟你这么多年，早知道你是这么个玩意儿，老娘宁愿终生不嫁。柳如烟这番话怨恨无比，直接把我整笑了。对，你当初眼睛是瞎了，要我说你不光是眼睛瞎了，脑子也不太好使。好歹咱俩夫妻一场，我劝你出去千万别跟人家说这种话，我都怕人家笑掉大牙。你真是脸皮比猪都厚。柳如烟听后还想再骂我，岳父却直接把她拖走了。等把柳如烟母女俩安顿在车里后，岳父慢悠悠地走过来，低声道：“小季啊，你今天不忙吧？要不要去家里一趟？”我觉得有些事还是当面解决比较好。我淡淡的道：“算了吧，叔，咱们也没什么可说的，一切还是走法律程序吧。我也没有精力在这上面纠缠了。你也是上门女婿，这么多年，我吃的苦你也看到了，我真的不想多说了。”一个叔字彻底把岳父的幻想给打破。他是知识分子，看得比谁都透彻，再劝下去也只是白费口舌。行了，小季，这些年确实是柳家对不住你，以后想做什么就放手做吧，你自由了。说完，老头就转身走了。第二天，我还被一通电话惊醒了，发现是警察叔叔打过来的，说柳如烟跑到学校教学楼上要跳楼自杀。听到这个消息，我的第一反应是这家人脸都不要。开始玩无赖了。坐在出租车上时，我已经想好了应对的办法。他们不就是想把屎扣到我头上吗？那就来呀，看谁的手更快。江南大学是江海市唯一的一所大学，之前我来过不少次。到了地方以后，我轻车熟路的来到教学楼下，此刻这里已经是人山人海了。我抬头往楼顶上看去，果然发现柳如烟站在楼顶上。我走到了警察叔叔的身边，道：“你好，警察同志，我叫季博，是楼上这个女人的前夫。刚刚是你们打电话通知我来的。”那警察用怪异且同情的眼神盯着我道：“你前妻要跳楼，他妈指名道姓的要你过来道歉，说是你发的视频是用软件生成的，要你当着学校众人的面澄清这件事，要不然他女儿的死就算在你的头上。”此话一出，我整个人都傻了。有高人指点啊，我要是真顺着他们说的做，柳如烟死不死我不知道，但警察下一秒就会给我带派出走去。侵害他人名誉权的罪名是跑不了的。随后我笑着对警察说道：“谢谢警官，我还不知道这个事儿呢。”接着就向着楼上走去。我一上来就看到岳母跟个泼妇一样在地上打滚，旁边的女警都一脸腻歪表情，可想而知这老女人有多恶心。岳父看到我上来后，老泪纵横的一把抓住了我的衣袖道：“小季啊，你劝劝如烟吧，我可就剩这么一个女儿了。”我淡淡的道：“你先别着急，上旁边歇歇去。”随后又转过头对旁边吆喝道：“那个谁，你别在地上打滚了，我时间有限，有什么话就赶紧说。”前岳母像疯子一样道：“小混蛋，你把我们害惨了。”我直接厉声对道：“你放什么屁，跟我有什么关系？我现在来是通知你们家的，就在刚刚法院已经正式受理了我的诉讼，你们等着把房子车子和存款吐出来吧。”我说完就走，一点都不拖泥带水。看着自己丢了这么大的人，却一点效果都没有。岳母知道现在死抓着我没用了，她随即抱住女警察的腿就开始哭诉道：“警察同志，你们要为我做主啊！这个丧良心的小子要杀人了，我女儿今天命就要没了。”女警察听后没有办法，便叫住我说道：“今天喊你过来是想让你救人的，你还是劝劝你前妻吧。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有什么事不能好好商量？”这女警估计没有搞清楚前因后果，我无奈的说道：“好吧，既然你们开口了，那我就试试吧，管不管用就不知道了。你们有大喇叭吗？这上面风大，我怕我说话他听不清。”眼瞅着我松口，女警察直接拿了一个扩音喇叭，只是所有人都没注意到我脸上戏谑的表情。我的表演正式开始了。老婆，你千万不要做傻事，我跟儿子从来都没有怪过你，就算儿子不是我的骨肉，可这么多年我一直视如己出。那些监控视频是别人恶意散播的，哪个正常人会在家里全方位安装摄像头呢？前岳母目瞪口呆地看着我，打死他都没想到柳如烟都用跳楼来威胁了，我居然还敢刺激柳如烟。岳母当即站起身，大声喊道：“大家千万别听他信口雌黄，这混蛋就是想让我女儿从楼上跳下去。”可西风太大，根本没人听清他在说什么。一直背对我的柳如烟忽然转过头来，直愣愣地盯着我，一双美目中全是怨恨。一大家子开会研究出了这个办法，想的是准备逼我就范，可没想到过去唯唯诺诺的窝囊废根本就不吃这一套。现在的情况已经脱离了柳家设定的剧本了，而且越来越不受控制。本来视频还可以用剪辑换脸的理由给搪塞过去，现在我又把孩子不是自己的事捅了出来。柳如烟知道判断错了，打死他都没想到我的目标一直很明确，那就是杀人诛心，彻底毁掉他。虽然隔着几层楼的高度，但是我还是能听到楼下吃瓜群众一片哗然的声音。于是我趁热打铁的继续喊道：“我不在乎孩子是不是我的，也不在乎你跟过几个男人，我只在乎你能不能回到我的身边。你说要离婚，我苦苦的挽留，我求遍了你家所有长辈，希望他们能替我说情，让你回心转意。可这么多年的感情还是抵不过你一时的欢愉。有人说过爱即是成全，你说你不爱了，想自由了，我成全你。离婚，我净身出户，车子房子还有孩子我都给你。有人说我傻，但我只是想让你过得更好，但你还是被那个渣男伤害了。如烟，求求你，看在孩子的份上，不要做傻事了好吗？”说完，我得意地看着待在原地的柳如烟。此时楼下却直接爆发出了阵阵的议论声：“混蛋，你个大混蛋！”前岳母对我破口大骂，母女两人豁出去的法子被我彻底搅黄了。就这短短的几分钟，我又扣了3个屎盆子在柳如烟的头上，贪得无厌，自己出轨了还要全部家产，外加这男人养了多年的孩子竟是别人的野种，最后更是恶心的说跳楼是因为被渣男抛弃。下面忽然爆发出雷鸣般的吵闹，听到声音的柳如烟面色一白，整个身体都摇晃了起来。楼下众人看着站在边缘的柳如烟，也爆发了一阵惊呼。